说的这话可真有趣。哈哈，这可不是我说的，我们祖先之前就说过，乌龟要慢慢的爬，我们才能活千年。小朋友们，你们信乌龟说的这些话吗？反正我可不信。嘿嘿，给小朋友开个玩笑，大家不要介意哟。我们给都是聪明的小乌龟呢，最喜欢开玩笑了。哇，原来我们乌龟刚才是在开玩笑呢。哦，小朋友们知道乌龟的英文名称怎么说吗？大家跟我一起大声的念一遍吧。 Tortoise 乌龟， Tortoise 乌龟， Tortoise 乌龟，可爱吗？哇，乌龟的这个眼睛好漂亮呀，真好看。眼睛用英文怎么说呢？大家跟我一起大声的念一遍吧。 Eye 眼睛， Eye 眼睛， Eye 眼睛。小朋友们一定要记住今天教你们的东西哟，还有个漂亮的眼睛。哇，居然还有背了这么大一个壳呢，这叫乌龟壳是不是啊？是啊，正因为我们乌龟背了这么重的壳，所以才爬得没有那么快呢。龟壳，小朋友们知道用英文应该怎么说吗？大家跟我一起大声的念一遍吧。Turtle shell 龟壳， Turtle shell 龟壳， Turtle shell 龟壳。哇，今天我们乌龟就认识到这里喽，小朋友们再见，记得一定要点击关注我们，让我们下期再见吧，再见。